若他7步之内不成事，立斩不饶。是。哼，请命题。公元220年，建安25年春正月，曹操还军洛阳，不久后病逝，终年66岁，谥号为武王。然而令人意想不到的是，曹操死，天下动，留给刚刚顺位袭封汉丞相魏王曹丕的是一个异常棘手的局面。曹丕是一个非常有梗的皇帝，他有很多奇奇怪怪的爱好，比如我们之前说过的，他特别爱吃甜食，亲自下凉州葡萄照，向大魏国民宣传推介葡萄，而且还高举地方保护主义大旗，天天抨击孙权送给他的橘子不好吃，河北正定的梨子才好吃。就比如弹棋9段曹丕。弹棋具体来说就是对弈双方各有12个棋子，中间也有一个棋子，双方可以用手打，也可以用手巾、头巾去击打。而我们的魏文帝玩弹棋特别的精妙，能用毛巾的一角轻轻弹击棋子，达到百发百中的效果。甚至曹丕自己也毫不掩饰地宣称，各种游戏我都比较喜欢，但是弹棋是我玩的最好的。此外还有文学上的怨妇曹丕。虽然大多数人认为曹丕的文学远不如弟弟曹植，但是激情开麦王夫之先生却说过，曹丕的才情远不在曹植之下。更有意思的是，老爹曹操的诗雄浑厚重，讲究的是老骥伏枥，志在千里；弟弟曹植的诗昂扬激情，写的是捐躯赴国难，视死忽如归。等到曹丕的诗却偏偏缠绵悱恻，委婉细致，尤其在描写爱情和怨妇上堪称能手。比如非常经典的贱妾茕茕守空房，忧来思君不敢忘。曹丕仿佛是一个饱受相思之苦的女孩，在凄冷的闺房当中碎碎念，我好想你呀，你怎么还不回来？除了有奇奇怪怪可可爱爱的爱好，作为文学大家，曹丕反而会经常隐喻失意，说错话。比如曹丕刚刚登基的时候，按照惯例，朝廷要给曹丕修建陵墓。两汉独尊儒术以来，按照儒家经典，出于对孝的尊崇以及视死如视生的观念，帝王陵墓都会有一整套的规制和礼仪。然而曹丕却专门下达指标，让有关部门不要给自己修陵墓。身为大魏开国皇帝的他，非但没有尊贵厚重，反而大喇喇地说，嗨呀，修什么陵墓啊，从古至今没有不灭的国，也没有不被掘的坟，你给我修那么好有什么用？还不是早晚让人给挖了，别费那个劲了。此话一出，满座哗然，大家都不能理解，怎么皇帝还诅咒起自己建立的国家来了呢？不仅如此，为了防止下面人阳奉阴违，瞒着他悄悄地修建大陵墓，曹丕还吓唬手下人说，必须按照我的意思去做，你们要是给我修了豪华的陵墓，把我埋在地下，就会被第2次搞死了，死了再死的那种，你们可就真的成了不忠不孝的乱臣贼子了。还有一个，当旷日持久的立储之争落下帷幕，曹丕终于被设立为魏王世子的时候，他异常激动，在兴奋和狂喜之下，曹丕竟然搂着大臣辛毗的脖子，大喊大叫地说，辛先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开心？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俩在演玛丽苏神剧呢。这个情景被才女辛宪英知道之后，不无讥讽地感慨道，堂堂魏国世子怎么能这样得意忘形呢？然而不仅曹丕在夺嫡成功之后会口无遮拦，等到真正汉魏善代江山一鼎的时候，曹丕又来劲了。面对3辞3让的标准流程，汉献帝一次次下诏书要禅让给曹丕，曹丕一次次的拒绝诏书。汉献帝反反复复地说，汉室不得，天命在魏。曹丕呢，也一次比一次惶恐的拒绝。他先是在收到皇帝诏书之后，表示自己五内丁震，不知所措，紧接着又说，功劳都是先王的，我能当个魏王就很开心了。到了最后，曹丕甚至给朝臣们表态，你们再逼我登基称帝，我就跳东海自尽了。在反复推辞之下，等到第4次下诏禅让，曹丕才勉为其难的接受了。等到好不容易做戏做全套，顺利禅让之后，曹丕却在禅让台上当着文武百官的面得意洋洋地说，原来根本没有尧禅为舜，舜禅为禹，刀架在脖子后面，能不让位吗？舜禹的事我现在总算明白了。总是说不符合身份的话的曹丕，在此之外还具有一种常人不可理解的幽默，甚至很多都是黑色幽默。比如说王忠投降曹魏，王忠早年间担任亭长，天下大乱的时候率兵起事，后来因饥饿，王忠曾经吃过人。后来辗转反侧，兜兜转转，
最终他率领几千人归附了曹操。等到许多年之后，曹丕有一次跟王忠一起出任务去打仗，曹丕听说王忠吃过人，就故意把死人骨头挂在王忠的马鞍上，以此来取笑王忠。再比如孟达，在关羽被害之后，害怕被刘备追责，于是决定叛逃，投降曹魏集团。曹丕其实对孟达还是很看重的，在后来授予了他散骑常侍和新城太守的官职，还把商雍三郡交给孟达打理。但是当曹丕第一次见到孟达的时候，就跟他开起了地狱玩笑。面对刚背叛刘备的孟达，曹丕一见面就抓了他的小手，轻轻拍打孟达的背，说：“你就是刘备派过来的间谍嘛。”当然最后一个非常经典的学驴叫事件。建安22年，曹丕的好朋友建安七子之首的王粲因瘟疫去世了，大家都很伤心。在出席王粲葬礼的时候，众人都啼哭不止。这时候已经被册封为魏世子的曹丕突然站了出来，对前来送葬的人说：“王仲宣生来最喜欢听驴叫，这是他一生所爱。今天我们就用驴叫送他最后一程吧。”曹丕说完就带头学起了驴叫，一时间整个灵堂上驴鸣声不绝于耳，悲痛与驴叫和谐共鸣。但其实这种幽默的背后，其实是汉末三国以来社会秩序大解体下令人无奈的现实。建安22年，大瘟疫席卷而来，夺去了无数人的生命。曹丕曹植的好朋友建安七子中尚在人世的5人，王粲、徐干、陈琳、应阳、刘桢，在这场大瘟疫当中一夜之间全部去世。建安文坛由此7子永亡，只剩下3曹曹家父子。在充满生离死别的伤感当中，曹植面对触目惊心的大死亡，悲伤地写下：“家家有僵尸之痛，世世有豪气之哀。”曹丕回忆起生前与小伙伴们嬉戏游乐的场景，一想到多年的知己疏忽之间全部离世，悲痛地说：“我以为长命百岁应当是人人都有的，却没有想到不过数年，好友竟然全部凋零殆尽。”有了建安22年大瘟疫，曹丕一夜之间失去了4位好友的背景。再想想曹丕在王粲葬礼上的驴叫，那可笑的画面的背后是让人流泪的现实。然而这只不过是压垮曹丕的最后一根稻草。汉末崩溃以来，天下汹汹，整个国家在党争、黄巾、董卓、军阀、世家、流民乃至自己父亲等各方面因素的加持之下，已经变得糜烂不堪。具体到曹丕本人，9岁的时候，曹丕的哥哥曹昂连同典韦曹安民死于宛城深夜的惊变之中。曹操痛失接班人，而曹丕却在哥哥身后意外地顺位成为长子，随后便被裹挟着参与到了立储之争的漩涡之中。在漫长的立储之争当中，曹操先是喜爱庶子曹冲，多次向朝臣暗示曹冲才是曹家的未来。但在208年，曹冲重病，曹操亲自祭拜苍天，祈求爱子能够痊愈，结果却依然不能阻止曹冲的早夭。曹丕于情于理前去劝慰父亲，反而被父亲冷漠的警告说：“冲儿早夭是我曹操的不幸，但却是尔曹们的幸运。”19岁的曹丕并不敢多说什么，但紧接着14岁的曹植又忽然异军突起。曹植性格开朗，才情出众，文采极高，深得曹操喜欢。但另一方面，曹植却沉溺酒色，不能自律，甚至发生了关羽围困曹仁，曹操命曹植率领一支部队去解围，结果曹植因为醉酒根本不能出行的荒唐事件。当曹操陷于曹植、曹丕两兄弟的纠结当中的时候，曹丕、曹植两派之间不可避免的发生了互相攻讦、不死不休的世子之争。这场斗争是如此的漫长而复杂。站队曹植的有曹操的老乡丁仪、丁义两兄弟，有4世太尉弘农杨氏的杨修，还有让曹操都喜欢的不得了的大书法家邯郸纯。而在曹丕这一边，同样也是重量级的崔琰、桓阶、魏征、邢庸，每一个都是大族领袖。独是贾诩，甚至灌溉士卒的颍川荀氏，似乎也加入到了这场战斗。例如荀攸曾在病榻上单独见过一次曹丕，双方对打曾经一度非常激烈。清河崔氏的崔琰和主管选举的毛阶都被曹植党的丁仪施以了毁灭性的打击。由此也不难理解为什么刚刚登基1个月的曹丕便迫不及待地杀了丁仪等人。睚眦必报是曹丕最典型的性格之一。当曹丕终于在波诡云谲、旷日持久的立储之争中获得胜利之时，时间已经来到了建安22年。这一年，大瘟疫夺走了他的好友的性命。这一年，他与弟弟已经对打了近乎10年。这一年，距离自己父亲去世也只有2年了。
2年的时间根本不够曹丕树立足够的威望，所以曹操一死，天下皆动。曹操麾下的青州军和徐州军只认曹操一人，他们鼓噪着在曹操下葬阶段就准备发起骚乱。天下之中的旧都洛阳隐隐传出来即将动乱的信息。在西部，先是发生李越叛乱，曹丕刚上位，紧接着又发生西平、张掖、酒泉的3郡叛乱。曹操刚死，曹彰就带着兵气势汹汹的来要先王喜寿，意图夺权。更别提2年之后斗了半辈子的曹植，竟然在他登基称帝的关键时刻穿上丧服为汉献帝哭丧。在曹丕看来，无论是曹植还是曹彰都不可信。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曹丕上位之后会对宗室极尽打压之能事，解释了为什么他会把曹植的待遇先从10000户侯削减到800户，然后是1年之内数次迁徙折腾曹植，紧接着又把曹植的党羽杀得干干净净。这还不算完，曹丕在将所有的弟弟都封王之时，却偏偏把曹植晚封1个月。或许从建安22年开始，曹丕就已经从一个风雅文人转型成了阴暗帝王。他将新欢郭女王立为贵嫔，却将有怨言的原配甄夫人一杯毒酒赐死，并且在死后侮辱尸体，以糠塞口，以发覆面。他怪罪曹洪的理由更是无厘头，仅仅是年轻的时候，曹丕向曹洪借钱而未果，许多年之后，曹丕竟然随便找个理由，直接将曹洪下狱，甚至要诛杀曾经救过曹操的，如今当朝魏将军的曹洪。要不是卞夫人从中阻拦，恐怕又是一桩荒唐冤案。更不用说羞辱于禁，他表面上对投降过关羽的老将军于禁恭敬安抚，并让于禁去祭拜曹操陵墓，但却在暗地里命人连夜在曹操陵墓前画了于禁投降关羽的壁画，以示羞辱。人到晚年的于禁乍逢大起大落，大悲大喜，羞愧之下，于禁不久便抑郁而死。曹丕是什么时候变成如今这副面孔的呢？或许是那场腥风血雨的立储之争，也或许是百废待兴的新生帝国，虎视眈眈的宗室兄弟，四处冒烟的边疆战士，渴望进步的世家大族和功臣集团。或许无论多么浪漫有才情的人，一旦决定走向这个位置，其最终的结果也只能变成阴暗腹黑的毒妇吧。曹操病重之时，把自己最小的孩子曹干托付给了曹丕。他说，这孩子3岁就没了娘，如今5岁就要没了父亲，以后我就把他交给你了。曹丕早生白发，尚是稚子的曹干分不清楚，经常会把曹丕当作曹操，总是叫他阿翁。而每次曹丕听到，总是忍不住流泪。或许他想到了多年之前在宛城深夜遇害的哥哥曹昂，也或许想到了那个一生都对他严厉冷漠的父亲，又或许是那个斗了半辈子的同父同母的亲弟弟曹植。黄初7年，公元226年，魏文帝曹丕崩于洛阳，葬于首阳陵。按照曹丕生前的要求，陵墓不垒高山，不栽枫树，不建寝殿，没有园林，没有神道，一切从简。时至今日，考古学家依然无法确定曹丕墓地的准确位置。拜拜。